它第一个条件他说，假设甲一两个帽各生产 S 顶跟 Y 顶。好，所以一般我们在条件里面呢，因为现在黑板讲义上面老师已经列了4个点给你，对不对？所以你可以照做。但是一开始的所有的应用问题，他都不会提醒你，那你就要自己去假设。所以刚刚老师一开始叫你画出甲乙两款帽子，目的就是在这边，因为这是你要生产的产品。好，那甲生产 S 顶，你每天生产 Y 顶，那我开始来列限制的条件。好，我们列限制条件的时候，一般我们在列之前，我会把表格画出来。画表格的好处呢，你可以把它条列化，把你这些数字呢，都能把它填进来。填进来之后呢，你就可以去列不等式。好，这是甲乙的帽子的款式。那帽子款式我可能用到红毛线、红色的毛线、白色的毛线，还有黄色的毛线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想，如果做一顶甲要用到几尺红毛线？几尺？8尺。白色的呢？4尺。黄色？3尺。好，乙的，乙红色的5尺，白色5尺，黄色呢10尺。好，这个是我每做一顶需要花掉的材料，对不对？对。好，下一句话，甲乙2顶帽子利润分别为7元跟12元，所以接下来我的利润，我把利润写在这个地方，一个是7元，一个是7元，一个是12元。好，我会把它表格填上去，对不对？好，接下来每一天毛线工量，红毛线320尺，所以我的成本我的材料有限制了哈，限制红毛线限制320尺，白毛线限制200尺，黄毛线限制300尺。好，我们是把题目里面所提到的这些数字都把它表格化了，对吧？你不要一直抄啊，你听老师讲，等一下你才有办法自己写。你抄完那些数字，对你来讲没有任何意义哈。接下来我开始写不等式喽。好，甲生产 S 顶需要用掉红毛线8S， 乙生产 Y 顶需要用到红毛线5Y。对。所以这些两个加起来是不是用到红毛线的？可是我红毛线总共只有几尺？320尺，所以这两个加起来要小于等于320，我可以刚好等于320没有问题，但是不可以大于它，所以要小于等于。同理，黄毛线呢就变成4S 加上5Y小于等于200，再来就是 3S 加上10Y 小于等于300。好，这个是我们列出来的限制的条件。然后帽子一定要是正的吧？所以 S 要大于0 ，Y 要大于0，所以这是我第一个列出来的限制的条件。第二个，它要你找什么？利润函数。所以我们讲利润函数，实际上就是我们刚刚所讲的目标函数。所以我的利润函数怎么写呢 ？FS1， 一顶甲帽可以卖7元，所以 S 顶我可以卖7S 元。一顶乙帽可以卖12元，所以 Y 顶可以卖12Y。我要找这个的最什么？最大值。大值，对，最大值。因为我卖东西当然要赚到最多的钱哦，所以找最大值。好，列完了，接下来做什么事情？第3步骤，画出什么？可行减区域，所以就开始来画图。所以我几个不等式要画？3个，然后这2个实际上指的是他们的什么？限制在第一象限而已。好，那我们就开始来画哈。好，第一个令等式 8S 加上5Y 等于320。好，我们列出截距的点坐标出来。S 如果等于0 ，Y 多少？64。Y 如果等于0 ，S 等于40。第二个就是 4S 加上5Y 等于200。S 如果等于0 ，Y 等于40，Y 等于0 ，S 等于50。好，再来是3S 加上10Y 等于300。好，所以列出 S 如果等于0 ，Y 等于30，Y 如果等于0 ，S 等于100。好，当我这些不等式列完之后，观察一下 ，S 最大到100，Y 最大到64，所以我们用10当做一个单位好了。
这是3，这是10，这是4，这5，这是4，然后这是多少？6.4哈。所以我们用11个单位的话，现在第一象限 ，S 最大到10，所以 S 等要拉长一点。开始来列列看哈，第一个 S 等于0 ，Y 等于6，1、2、3、4、5、6到这里，6.4，这是7，所以6点多在都在这个地方了哈。Y 等于 S 等于40，1、2、3、4。我刚刚讲是每一个让它当做是10哈，所以这条直线拉下来，这个是写成8S 加上5Y等于320。好，小于，所以一定是这个方向嘛，对不对？把它图跟有点像啊。然后第二个 ，y 等于 s 等于40，1、2、3、4在这里 ，y 等于 s 等于50，1、2、3、4、5在这里，这两个连接起来。第二条，4s 加上5y等于200。第三条 ，s 等于 y 等于30在这里 ，y 等于0 ，s 等于100在这里。没关系，再延长下去。第三条，第三条写在这里哈，3s 加上10y等于300。好，那我的图形通通都是小于的，所以都是这个方向，小于都左手边的，所以是这一块，就这块区域。对。好，这块区域里面，我要找出它们的顶点出来咯。好，顶点在哪里？1、2、3、4、5。好，这个的话比较好找，这个是30加10y等于300的，在这里 s 等于0 ，y 等于30。这个点比较好，这个点是80加5y等于320，y 等于0 ，s 等于40，所以这个坐标是40、0。好，这边等各位特别留意一下，为什么图形画出来，像这个地方很接近，如果你没有画准确的话，你可能会往上飘、往下飘的话，那这时候找到点都不是你要的，所以特别清楚。然后还有一个就是，我每画完一条直线，我就把这条直线的方程式写在旁边，等一下你才不会找错条了，这样了解意思吧？好，那像这两个点，这个点是这两条直线的交点，8s 跟4s 这个直线的交点，好，这两个直线，这个点是这一条。跟这一条，所以是这两条，所以是1、2这两条，还有呢2、3这两条跟这两条的交点，对吧？对。这个点是30加10y等于300。好，这一条，还有这一条4s 加5y等于200。我要找这个交点，然后还有一个就是4s 加5y。等于200，这一条，还有这一条，8s 加5y，320。好，那我把焦点找出来。这个焦点多少？来找一下，这个焦点多少？多少？计算一下哈，这2倍哈。2倍的话，10y消掉28，8s 减上30，5s， 400减300，100。8s 等于300，8s 等于100啦。5x 啦。哦，5s 等于100，s 多少？60的话80，所以多少 ？s 等于20，这是60，所以是140，10几？24。对啊。24哈，240加60，没错。那这个呢？4s 等于120，s 多少？45。45吗？对吧？16。240，然后是
就是80，还没错了哈。所以这些点的坐标找到了，所以第一个是20跟24，第一个哈，还有一个哦，你做完加减之后写回来的时候不要写错了哈，30加4y，4s 加5y， 这一个是20跟24，所以这个坐标第一个点20跟24，这个是老师是第一个点，前面那个，它的上面的，是不是很容易写错？对啊，所以你的图呢，要画大一点，画大一点。那这个的话，30跟多少？30跟16。所以这个图形来讲的话，其实因为老师要限制它在尺了，所以你范围其实可以把它拉大一点，这样图就会更好一点哈。所以接下来目标函数刚刚讲出来了，目标函数我的 fxy， 我要等多少？7s 加上12y， 所以我们来列一下 sy 的坐标 ，7s 加上12y， 几个点要带进去？5个点，这个多少？00。那00其实可以不要带，好，因为你要大于等于0。那你两个都是0的话，怎么都不做，根本不会赚钱嘛。对，00不带哈，1、2、3、4这4个，第一个是0、30，再来20跟24，再来30跟16，40跟0带进去。第一个360，这个是280，那这两个呢？不知道，太难了。24乘以12的话，你可以乘240再加上48，对吧？就是240乘以10加2嘛，240乘以10是224乘以10是24，对不对？24乘以10是240，然后24再乘以2是48，所以240再加上48，288，288刚27、14，再加上140，288再加上140，428，所以这里可以得到428。当然你不一定要用心算，你可以直接动手算。好，那16乘以12的话呢，也一样可以，16乘以10，160再加上2乘以16，32，160再加上32，192，37、21，192再加上210，192加上210，402。好，答案就找出来了。好，问题最后哪一个最大？428最大，哪一个最小？280。那我要最大还是最小？最大。所以这个是我的最大值。所以我答案应该怎么写？我的答案要写假冒生产基地20顶，乙冒24顶，这样最多可以用。利润多少？利润428元，最大。好，这是你如果写一个问题，最后应该是用这样方式把答案。除了你做完题目之后，答案，所以我们整个解的过程，老师写的整个版面很多了哈。那其实只是要告诉你一件事情，我们在解一个应用问题的过程里面，第一步骤、第二步骤、第三步骤，然后一步一步怎么做下来。所以在解现在规划的应用问题的时候，你也是用这样的方式来解哈。好，你把它补充一下。